嗨，大家好啊，我是小杨哥，今天接着逛狗市啊，今天礼拜二，走。哎，咱来到这边看到小猫咪啊，这啥猫？白色英短。这个是丁香色的矮脚。丁香色的矮脚，矮脚蓝猫，咋看呀？拿不出来啊，只能这样看，只能搁着保鲜膜看。啥价呀？白色的？1000。白色的1000。白色的1000，白色的挺好看的啊。白色叫英短啊，英短。这就蓝猫，哪有矮脚？完是矮脚呗。哦，不要用手摸啊。那个倒挺好看，我看那一个。来，站起来，这个站起来看看。那个啥价？那啥1000是吧？1000，那就是。就是普通的小白猫，我看了，你忽悠人了吧？这白英短，就是跟蓝猫一样，就是纯白色的。纯蓝的。那这个眼睛不一样。嗯，这个是加菲，是鸳鸯眼的。鸳鸯眼的啊？你那个小白猫，200块钱能给不？不给。啊？不给。多少给啊？你说。你价格合适，我说那你这你这人白英短，白英短啥价？你给我说最低啥价？最低就是9张。9张，这也忒贵了呗。这个呢？这个最低啥价？这个1500，这矮脚的。矮脚。嗯，这是短腿的。你又不让我拿，我还看不出来腿长腿短。他说这是矮脚，我看他个头也不矮。你又不让拿，我咋看？你拿你这平常色的也有。哦，那个纯白的最低多少钱？我说这最低，俺自己养的，我都没要高，我要没要高。我看那300-400块钱能拿不？不能拿。那最低多少钱？你这放个一捆卖价行不？最低就是800，少了不卖。最低都800，少不卖。嗯。我这一窝5个是吧？还剩那里。纯白的，就是给要加毛呀。行，那我考虑考虑啊。他说是白英短啊，我没见过白英短。老太太，你客气啥价？客气1000。啊，1000，咋那么贵呀？你现在都认1000了？1000了，你看。你看这个品相，咋能值1000？咱也相中了，咱还。相中还能少不？相中咱能少。哦，你要这样说，咱就拉了。这个啥价？这个好。这个是1000几啊？这个。啊。1000几？1300。1200。嗯。1200，我以为有多贵呢。600能拿呗？600。咱拿就行。先拿多少？900。少了不卖了。900。你看，你看三龙大尾巴，你看。确实，这个是最好的一只。我再看看还能不能挑一只。这个还可以。它定了毛来了，哎，这个也行。这个是耳朵有点白。中间有一个黄宝石，这个啥价？在黄宝石这个供了呀？啊，我是那在啥的呀？我说这个相中了话，咱都相中了，相中了。你说最低多少钱？最低多少钱？800。这个是最低，这个是最低，这是900的是吧？这个最低900，打疫苗了吧？做了一只。哦。那么大年纪了，不能哄人，对不对？俺那放下娃不？啊，也像那么小，也就做一针。你要说做两针的话，我还真不相信。做一针做两针。哦。一个最低900，一个最低800是吧？那嘞，像这个呢？三百、400、200嘞，是吧？是吧？像这样的脑袋都是200、300呗。啊？行不？那我拿个200嘞。不要钱了，哎呦，真的吗？真的。那我真不客气了。客气那就吧。那你越客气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这个最低900，这个最低800，这两个可以，都是母的。那公的是最低也是800呗，是。最低也是800，但这边有一个白色的，保证纯种的。这是你的二哈吧？你二哈几百？二哈。啊。二哈400。咋那么便宜这个二哈？哎呦，眼睛还睁不开了。谁说的呀？哎呦，你这你听闻那话，这个啥嘞？这个那
这个眼那么小，眼啊400啊，这个有这个合适。要也是母狗啊，纯种的，纯种的，400这一个。有喜欢的不？400块钱，母的。对，这个是山东大围。但是感觉精神不太咋地，要不我估计肯定有问题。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它肯定和柯基放在一起了。你看，立马就没精神了，就是一分价钱一分货，直接是400的。行了，别睡了。别睡了，这不是睡觉的事。鼻头有点干了，咱再看看其他狗狗家，这价格还可以，他家柯基价格还可以啊。来到这边哈，这狼青，这是啥狗？狼青，狼青也叫昆明犬吧？对，狼青也叫昆明犬，嗯，啥价？啥价？1500。1500？对。我那天那边我金要800，你那都要1500了。它不一样，这是纯种狼青，知道吧？它那个绝对不一样的，知道吧？不一样，我看都一样呀。这个猫多啊，你这得多少钱吧？这得多少钱？啊，这得给1000吧？不行，咋了？这得多少钱？这得给800吧？800，可以吧？疫苗打几针了？疫苗做全了。疫苗做全了。这个它有点，不是一窝的吧？这个还像真正狼青了，但有点瘦呀。狼青没有胖的。狼青没有胖的。以前的大狼狗，以前的大狼狗，最低800，我估计能搂的话还能搂个100-200吧，我估计啊，我是猜测。你这哈士奇啥价？一哈士奇8张，毛有点长，快撞了啊。双蓝眼三把火8张，每一个都是，每一个都是。哎呦，这眼睛太蓝了。这个也是双蓝眼，但是开火开的不太好。这个也是，都是双蓝眼三把火。开火开的不是太好，毛色有点长，这个还可以啊，就这个压轴的还可以。400能拿不？400拿不走。400拿不走，最低啥价？啊，最低差价，最低的啊，最低给6张吗？六张我拿不住，6张拿不住啊，我400到1大关，400卖不了，最低多少啊？最低多少？最低啊，你给那玩意儿最低给你6块钱啊，最低都6块钱，还行这一票，打疫苗了吗？放心吧，2针疫苗，放心吧，打2次疫苗了。有疫苗本呗？有，放假了呗呀？对，剩下的有疫苗本。啊，行行行，有考虑的老铁啊，关注一下我。我估计的话，能搂的话，还能搂个50到100啊，50到100。走，咱先今天到这里啊，咱一会再看看其他狗狗去啊。哎，好多呢哈。